林总，哎，任毅，来，进来。我这呢有份资料，你帮我去核实一下。还有，孙宁，你配合一下任毅的工作。好。去吧。好，那我出去了。啊。 任毅，为了庆祝大功告成，我们去唱歌吧。我有点累了，你们去玩吧。走吧。我这人唱歌五音不全，你们去玩吧啊。林总组的局，你敢不给老板面子？而且老板娘也在。走吧，走吧，走吧，快点。 生日快乐！谢谢，感谢。我不知道什么生日，为什么？没关系。我都不知道是你生日，什么都没准备，你也没跟我说。你来就是最好的礼物了。生日快乐！谢谢嫂子，来，领导。谢谢林总为我庆生，生日快乐！谢谢。嫂子，你帮我切好不好？啊，好，我去点歌曲。任毅，唱首歌给我听啊。我唱歌不行，你唱我听。我受够了等待，你所谓的安排，说的未来到底多久？来。